昨天在那边又搞了那个什么阿莫西林，就止咳的，下午跟他吃了晚饭以后，睡觉8、9点钟就呕。这个孩子出诊的时候咳得非常频繁，今天奶奶带孩子过来的时候复诊，孩子情况已经好了很多，咳嗽的声音也比较轻，这个时候我们就以排痰为主就可以了。他这里是昨天前一天开始有一点点喂了一点药，昨天下午我没带，外婆带了，在附近搞了一点那个咳嗽的阿莫西林呐，给他吃了，不知道以前那个伊藤沁不晓得是开了的还是一点点，就喂了一次就呕。对于这种喘性支气管炎，其实中医定喘的效果非常的好，我们可以配合贴敷和中药，我们吃一点3子养心汤或者是2陈汤。贴敷的位置我们可以选择膻中穴还有肺腧穴，这2个穴位是止咳平喘化痰的一个大穴，把那个痰一排完，这个孩子基本上就好了。